等单的时候碰着我一粉丝，他排队认证商务专车，前面还有234位师傅。2025年有几百位奥特曼准备加入我们商务队伍。老公，吃早点了，昨晚睡得好吗？昨儿带止鼾睡眠机，夜里睡5个小时够用，脑子跟被格式化重装似的，无比流畅清晰。关键是那有活儿，干得起劲儿。这飞利浦止鼾睡眠机还真好用，你晚上也不打呼噜了，我也睡得香了。这简直是大脑的提神神器。昨晚他肯定趁我睡觉的时候，给我脑子里偷偷做了个深度4帕，还有延时升压的过程，根据我入睡的时间缓慢增加压力，让我达到无感入睡。智能加湿加热功能也很贴心，戴上之后起床嗓子不会干燥。我的早饭是从12点开始，节前商务每天下午至夜间持续爆单，看看咱支棱一下午，一直干到晚上没单，能入袋多少米，值不值跟这儿挺着。今儿第一趟活，西客站送首都机场，下午1点50接到发车指令，停靠5号柱。今儿紫禁城9度，略微有点冻手，往机场高速方向车流量大。下午3点 T3 航站楼到了，收到邮费补助300米，大大还额外给我转了100块钱红包，真有格局。来停车楼排个盲盒，我也不祈求有多大的，能进城就行。缘分啊，我慈禧也跟这儿交机场建设费呢。他这周干的也挺拼的，每天都14个小时以上，估计现在补回笼觉呢。这儿不能停车，把车开走。进块儿现在天天就想瞄个跨城大单，是不是？趴多久了？刚来。来，我坐会儿。来吧。当前115台空闲车辆，我4档全开。你呢，兄弟？你猜？只卡商务呗。你这纯油的大面包。我进来也就10分钟吧。到望京的来单了，开心吗？相当开心。就这一条通道，至少10几台商务专车。市区只有景点有大车活，不仅拉不出流水，还容易被拍违停。在机场干一单是一单。19公里的舒适阶级订单到手56块，一个人背着6个大座，在大望京逛荡了40分钟没活，赶紧往市区扎，上了京密路，订单进来了。第3站官园到了，请您中门下车，11公里打了65块，续上一单，从西2环到东5环开外，这简直就是财二爷亲自下凡啊，倍儿丝滑。整个晚高峰就服务这一船乘客，28公里打了159块，给家人们推东边我经常来的根据地长营便民市集。节前最后一次剪发，消费10块，理了20多分钟，价格不贵，老板娘很有工匠精神。里面这家刀削面挺正宗，加个狮子头，消费23块，充电免费停车，一条龙服务。今儿周五没错啊，饭后放到国贸，都快1个小时了没给单，与187个师傅竞争7个乘客失败。今儿这日子口再降级听书是说不过去了吧？可是万万没想到，距离上一单结束足足2个小时了，我一路追着热力图到王府井，才找着一单到安定门的小商务。9点05，今天的第5站鼓楼大街到了，4公里收入36块。夜高峰南锣鼓巷的游客也不少啊，还是续不上大车活。来烟袋斜街蹲着一原地订单。和平门站到了，7公里入袋43块。夜高峰的第3单从临近胡同到工体附近，西单商业街布置得很有过节气氛。2位大的带4件巨沉无比的行李箱，我又练臂力了，8公里打了57块。昨天订好一11点西客站送贵宾去首都机场，提前10分钟在 P3 停车场候一下大的，顺便请大兰吃点夜宵。夜间一路畅通，23点40 T2 航站楼到了，收到邮费补助400米。停车楼37台空闲专车，仅有3个订单，师傅们大多还都坚守在一线。12点给绑了单到国贸的盲盒开出了隐藏款，深夜给我保送到市中心了。接了位空手道，终点站新国贸饭店到了，25公里的舒适订单打了82块。出车249公里，综合油耗3.6，平台跑了6单活，流水510。算上给2位老顾客服务，收到850米油补，今儿总收入1360。这个周五挺奇葩的，下午机场上面100多台空闲专车，晚不色儿市区也没大车订单，活9件。记录商务师傅真实的一天，越努力越幸运。兄弟们，咱明儿岛上见，拜拜了您嘞！